Working on a weekend like usual. Way off in the deep end like usual. Niggas swear they passed us, they doing too much. Haven't done my taxes, I'm too turned up. Virgil got a paddock on my wrist going nuts. Niggas caught me slipping once, okay, so what? Someone hit your block up, I tell you if it was us. Man, a house in Rosewood, this shit too plush. 今天呢，加入我们采访的是现在远在西班牙塞维利亚的董浩。董浩也是一名篮球新星，那么他现在呢效力于塞维利亚的皇家贝蒂斯俱乐部。那首先呢，董浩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吧。我叫董浩，今年18岁，然后我现在在西班牙皇家俱乐部U18梯队打球，然后我打23号位，然后身高1米97。嗯，好。首先我们知道现在全世界都在这个疫情期间啊，当然欧洲的疫情也不例外。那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你现在所在的塞维利亚疫情怎么样吧。那个西班牙是疫情比较厉害，现在西班牙是世界第二嘛。但是我们这个市也不其实不是很厉害，因为我们住的这个塞维利亚是比较偏南边的一个地方。然后而且我们这个球员宿舍住的类似于不在市中心内，然后更远，现在可能也就一两个，其实就不是很严重。嗯，等于在你们区域那边还好啊。那你怎么样去度过这段时间的呢？就尽量不要浪费这段时间吧。可能我上午会去车库运球，然后下午我们有网课，然后有作业，还有老师那个 YouTube 视频的网课，然后可能晚上就放松一会儿，看会儿 Netflix 视频什么的，就过去了。也挺忙的哈，一天就是。对。但这段时间有没有尝试一些新的东西？比如说看一些新的电影啊，或者说对，因为我比较喜欢看电影，美剧什么的，但是就是可能平常上课啊，有周末我们还有比赛。那可能来不及，可能就现在喜欢追的剧可以稍微追一下剧。对，你最喜欢哪个剧啊？我喜欢就那个西班牙的那个一个出的那个叫《纸房子》，在现在西班牙很流行，但是可能中国好像知道人不是很多。哦，就是西班牙语做的是吧？就是对。OK， 嗯，你就语言来到西班牙4年的时间，你有这个很大的一个提高和进步，现在基本上就没问题了。明白。好，那我们下一个环节呢，就是我们做一个快问快答的环节啊。现在更好的去了解你啊。那么好，那我们现在开始了啊，你就不用回答原因，就是回答一个词到两个词。好，我们第一个是你最喜欢的球员。拉文。好，你的 shoe size， 你的球鞋的号码。46。最喜欢的一双球鞋，科巴。比赛之前会听什么音乐？Drake。北京最喜欢吃一家餐厅？北京不知道，可能餐厅比较多，可能就我也不知道，我喜欢吃很多餐厅。最喜欢吃一个冰激凌口味？奥利奥。如果你有一个超能力，你会改变什么？重新开启2020吧。好，那我们特别感谢董浩完成这个小的环节啊。其实北京我觉得很多餐厅，其实我最喜欢可能是聚宝源涮肉吧。我觉得因为我们这边之前还有一个小肥羊，现在那个小肥羊都关了，连那个吃涮肉的地方都没有了。大家就做对。然后我们现在聊一聊你们的跟篮球相关吧，篮球球队。因为我记得我最开始了解你的时候，你还在北京五中上学啊。对，是球队的中流砥柱，球队的这种星级球员。那聊一聊为什么会来选择西班牙打球吧？因为西班牙就篮球很厉害嘛，去年赢了那个世界杯，然后那个而且之前我有一个那个学哥也来到西班牙打过球，所以我就对西班牙挺感兴趣的。那你当时是怎么选择的这个皇家俱乐部呢？那他给你什么样的一种，对目前有什么样的体验？就因为他这个可能对我们的这个球员的关照比较好，可能因为他
就是对大家，怎么说呢，就是很关心每一个球员的生活，可能比如，就是每回我们过生日的时候，大家会可能自己出一两欧元去给他买一个礼物，买个蛋糕，然后大家一起吃一下。我觉得这种东西，小东西很，对我很有感触。明白。你聊聊现在，聊聊自己的生活起居吧。就比如说你们现在住宿的条件啊，你们现在的这种生活的环境吧。我们是有一个宿舍，然后是两个人一屋，然后我们这边总共有十一个队员住在这里，然后是那个，然后有三个生物老师负责每天的吃饭啊，去送我们上学，去上学，去训练什么的。那我们知道你来西班牙应该大约4年的时间了，那刚开始来的时候，遇到过哪些困难？你怎么样去解决的呢？怎么一开始吧，可能我比较就腼腆一点，然后而且语言一开始我也不是，我来之前可能就只突击了3个月西班牙语，其实真正的也不是，也不是很掌握西班牙语，所以一开始可能我也不好意思跟这些老师说什么的，但是到最后慢慢的跟老师熟了，跟朋友熟了，西班牙语会了，可能这些比如什么小事啊，大家什么的都不像之前那样了。语言其实是特别困难啊，刚开始，尤其是之前也没有，之前主要是在学校，也从来都没有学过新的一个。对，你看接触能力特别强的。那么下面介绍一下你们的训练吧，你们的篮球训练跟中国有哪些一种区别？怎么样看待这种你们的训练强度还有训练量的？就是我们的训练是比较时间比较短的，但强度比较大。然后他是我们一周是四次训练，然后还有一场球，然后训练就是健身房加上球总共2个半小时，就肯定是这个量，就是时间来说是比中国少。我们在那个5分之前肯定也每天都练嘛，然后但是这个就是在那个2个半小时以内，就利用这2个半小时，基本没有什么休息，但是就是，100%投入到这训练里吧。那就是确实是啊。那么你刚才说到了你们在训练史密斯四次训练还有比赛，那你就简单介绍一下你们你们的联赛吧，就是你现在打什么样的联赛，你们这个比赛是怎么样去设置？打2个比赛，然后2个联赛，然后是。有一个是和我们同龄的，然后还有一个是第4级联赛，然后这个联赛就是一个纯职业联赛，然后但是可能就跟那个西甲来说水平没那么高，但是他肯定是全是成年人，所以相当于因为他们的是成年人，身体对抗方面还有这些这些球场的感觉肯定是对我们就能和他们打比。好，那谈一谈让你最骄傲的一场比赛吧，或者你最骄傲的一个瞬间。在就是我来西班牙之前最后一次，那个应该是李宁杯吧，决赛是跟4中打，然后最后我们赢他10几分吧，因为4中当时是我们是老对手，然后赢，跟他们打每回都是特别特别，就是怎么说呢，就对我来说这跟他们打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然后而且能赢他们这么多分，而且他们都是很厉害，能赢他们这么多分也非常感觉我们做了一件比较厉害的事情。这也是应该是你出国之前的最后一场比赛吗？就是在国内打。因为当时打完晚上12点我就飞走了，飞西班牙了。也是对自己之前的队友包括教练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怎么说呢，感谢吧，就是用一场胜利来去回报这些年的努力。对，那我看你在社交媒体也经常发一些自己比赛啊照片啊视频什么的，你觉得在西班牙这种打球你怎么样去描述他们这个比赛的一个团队，他们的这种团队的精神啊，或者说这跟中国有区别吗？或者说有哪些区别呢？
可能西班牙一开始就是因为我们西班牙的比赛里呢是没，就是基本上不会有一个人得超过20分的，就是可能每个人都是十几、十分、八分的。然后而且比赛里基本我们这个赛季所就是在每场球都是12个人全部上场的。然后还有呢，就是他的团队意念比较强，就是如果可能你怎么说，你个人能力再强，如果你不愿意那个把球分出去，这裁判那个教练肯定还会把你放在板凳上的。嗯，所有人的这种，所有人都有机会啊，一场比如报12人都会上场。对，嗯，所以这样的话，你的训练上也更有动力一些，然后肯定就自己会，所有人都会准备好。嗯，对，好，那我们下一个阶段聊一聊在西班牙的生活吧。那刚才也简单提到自己的这种衣食啊，衣食住行，那你聊一聊在西班牙生活与中国生活的有哪些区别吧。嗯，西班牙一开始我不是很习惯它作息时间，因为欧洲作息时间一般偏晚，而且西班牙是更晚，就是比如说我们晚饭9点半10点半左右才吃晚饭，所以一开始到就可能有点受不了，然后到后来慢慢也就适应了。吃饭时间他们大约是在可能几点，9、10点钟吗？他们才用晚饭。什么晚饭是九十点钟？9点钟 ，OK。那他们睡觉也是，比如说12点左右休息吗？还是说？他们比较晚，我不知道。他们每天1点2点可能才睡觉。那你的话就是你可能第二天早上还要上课，所以说你会，比如说把作息稍微提前一些吗？还是说也？我是因为我。我比较，我是就是睡的肯定比较早，我可能每天10点半吃完饭，11点到就睡了。但是可能别人这附近这儿西班牙人，如果他们7点，他们如果8点钟早上上课，可能也是1、2点钟睡觉。明白。其实对于一名运动员来说，就是自律性其实挺重要的，尤其包括你的饮食啊，包括你的作息啊，其实都是构成就是运动员最后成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之一吧。那么能不能聊一聊最开始怎么样去融入这个俱乐部的，然后以及这种当地的生活？一开始因为我新到，然后这些我们队的一些球员他们已经打球打了4、5年左右了，然后所以一开始可能跟他们融入不到就很一块，然后可能1个月2个月大家就训练比赛什么的就熟了，而且我们教练会组织一些活动，可能就是说啊，大家去打打那个，去踢个球，然后大家一起去打个保龄球，然后组织一下这队的活动，可能最后慢慢大家要熟了。然后我们现在可能每周，之前是每周日是有我们一队是有球的，让大家一块儿去吃个饭，看个球就回家了。明白，就是很多的时间都会跟球队这些队友也分享啊。嗯，那在西班牙我们也知道饮食是非常的，就是非常的丰富啊。那你有遇到最喜欢吃的当地的菜？嗯，就海鲜饭吧，就特别经典的西班牙菜。嗯，这个你们经常在宿舍吃吗？还是说你自己吃？对，也在宿舍吃。对，那你欧洲这个地方就没有很大哈，那你可能放假的时候有可能回北京，或者是去别的地方去玩一玩。那欧洲有你去过哪些地方玩吗？你比较去过德国吧，德国。你比较喜欢？那个挺好，就它那个城市非常的美丽吧。德国你去的哪里啊？啊，德国去的柏林，就在附近转了一下。明白。那世界上你最想去的哪个地方？嗯，我没有最想去的地方，但是可能就我比较喜欢，就觉得有计划想去法国、意大利附近转一下。明白。但是你有很多的时间啊，刚刚就、嗯、对吧？还有你要一年半毕业是吧？两年毕业？一年啊，然后还有大学的时间，就还有很多的多游世界，欢迎随时来美国玩。然后呢，我们最后聊一聊你的目标和梦想吧。那你现在你刚才讲一年之后高中毕业，那你高中毕业之后是有什么样的打算和计划？嗯，我现在可能没有什么想好的打算，在明年看看自己的什么条件吧。但是我觉得
去哪儿不是不重要，但是就是你身边的队友，你对于自己身边队友就很满意，然后对你的教练也很认可你，我觉得就无所谓你去哪儿打球。嗯，明白明白。那我知道你之前也参加过一些在国内的一些节目哈，那你想挑战的这个一v一球员是哪个？就是是哪个球员？你知道是 NBA 啊？嗯，对，都可以。郭浩文吧。郭浩文是吧？哦，嗯，因为我们一个位置的吧。嗯嗯嗯，明白。然后对，嗯，如果说你有一个机会可以跟你最喜欢的球员就是拉文面对面，你想问他哪些问题呢？我想要他的弹跳计划吧。那弹跳怎么样呢？嗯，对。你现在应该就是扣篮啊，什么都应该是很简单的。嗯，对对对，嗯，确实是。嗯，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啊，那嗯，我们现在你看到我今天的中文背景我有换了，我今天选秀的是这个 NBA 这个2020年的背景啊。那么你对有没有这种对 NBA 的这种想法、这种憧憬？比如说之后可能打几年的职业、打几年的这种大学啊，然后呢被 NBA 的球队所摘走，是很好啊。就是你肯定是所有人的梦想嘛。那有机会肯定是要往这方向努力嘛。嗯，行，好的。那我们今天呢，特别感谢董浩的时间，因为他今天他也是非常忙啊。而且在西班牙的疫情非常严重，希望他在塞维利亚那边保重好自己，然后呢，打球开开心心的，然后学习也顺利。嗯，那我们今天就感谢他，也祝愿他在今后的这种篮球生涯和学习生活中呢，都一切顺利。好 ，OK， 谢谢。